得，我突然想到一件事情。刚开始腓力牧师来到台湾的时候，那时候我看到他的侍奉，就觉得好羡慕他的侍奉，好想靠近他。然后你当时也特别安排，我就常常靠近腓力牧师。可是我每次看到腓力牧师的时候，我就好像拿一个笔记本，想问他说：“啊，这个复兴的秘诀是什么？教会如何增长，如何布道？”我想问好多问题，就是事工的问题。可是那时候你就是告诉我说，就是要 enjoy 这个关系。所以你知道，反而在那些时候呢，我不知道那些我一直问的问题，到底我们的关系会不会变得更好？可是反而后来我放下了这些东西，很轻松的，就是跟他吃饭聊天，我在当中学习到了很多很多很多。或许我们跟神之间也是这个样子，有时候我们来到神的面前，我们好像有一个清单，我们就跟神说：“啊，主，你告诉我这个问题是什么？这个是。答案是什么？这个答案是什么？”反而我们就没有这个关系。可是如果越来到神的面前，我的动机就是单单要享受这个关系，要浸泡，要沉浸在他的爱里面。其实我会不断的听到他跟我说话，我会不断的被他鼓励，我会不断的得到他的引导。有人用哈巴谷书第2章第1节第2节，他说：“我要站在守望所，我要从守望楼往外面观看，看神要跟我说什么样的话。然后神就对我说，要把这些领受，要把这些启示写在板子上。那有人就把这个，把它写成是领受神的启示的4把钥匙。那他说这4把钥匙是第一个，他说站在守望所，就是安静下来，安静的等候。其实有些时候我们要怎么样把我们内在这些声音，这些嘈杂的声音把它 cancel 掉，要把它除掉。其实我们可能需要有一段分别的时间，是我们需要一个特别的环境，是然后让我们在里面能够安静下来，我们需要安静的等候。第二个就透过祷告跟神在灵里面相交，这就是我要从守望楼来观看。那么第三个就是说看看他要跟我说什么话，也就是我要来看看，在我祷告当中有没有什么即时性的涌流出来的想法。你知道大脑是我们处理资讯的，所以大脑所想的事情是有一个 process， 是对吗？就是说有一个逻辑，有一个逻辑，对，我们是这样子推演这个事情，是这样得到这样的结果。那么可是呢，有些时候我们在祷告时，我们领受到神跟我们说的话呢，它有几个特征。第一个，它常是突然之间的，我们讲灵光乍现，突然产生一个想法，它不是我刻意去想的，是突然产生的一个想法。那第四个就是说，我要把这个领受启示写在板子上，我可不可以把这些我领受的话语、启示、感动，把它写下来？那么我们再进一步的讲说，我怎么样去分辨？这四个步骤是帮助我们安静的等候，透过祷告要来跟神灵里面相交，我们想要领受启示话语。第三个，我有一些即时性涌流出来的意念跟想法。那这个即时性涌流出来意念想法可能就是神的想法，这是我们等一下会进一步的说这个部分。第四个，把这个东西写下来。那么写下来常常的目的是为了我们日后给查验，是继续为这个祷告，甚至给我们属灵领袖来跟他，让他邀请他跟我们一起共同来查验。那么这个即时性涌流的想法，当这个想法越是他自己产生的，不是我去想的。第二个，这样的想法通常如果是神跟我们说话，常常会是第一人称。好，他是说我要。那我们自己想的时候，好，可能不是，常常不是这样子。那这个想法常常是一个非常微小的声音。是是，而且这个想法出现的时候，我们常常会觉得，他比我的想法有智慧。他比我的想法还聪明，怎么会有这种想法呢？是我都没有想过这种想法。而且呢，当我一接受这样的想法的时候，常常我的内心里面可能会变得更喜乐，有信心，火热，变得刚强，好，会有很多很正面的反应。譬如说，这个想法一产生，我要去跟这个人和好，我要去跟这个人道歉。我一想到这件事，哇，平安，是，就非常平安，然后非常的快乐，好像重担脱落。我的内心得到医治，得到恢复。然后当我去采取行动的时候，就我被赋予更大的力量。所以当如果这件事情合乎了这些东西，那么它比较可能，我们不是说绝对，比较可能是从神来的。当然很重要一件事情，这些东西就算是它是一个即时产生的，它是第一人称，
他是个非常微小非常温柔，他带给我医治，带给我鼓励，好让我觉得非常的平安，非常的舒服，我去做的时候给我力量，他还是必须要符合圣经所说的话语，神所给我的任何感动和启示，他不会违反 Logos 神所跟我说的这些话。那么最后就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是我们需要让属灵的遮盖，邀请一个我很尊敬的牧者，一个属灵的长辈，他跟我一起来查验这件事情。我觉得其实刚才你所说的就是领受神声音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步骤，一个系列的步骤。那我想要补充的是，就在我们祷告的时候，其实很多时候我们祷告有个祷告的清单，你知道光是要祷告完我就已经很大的压力。其实祷告我觉得最好的一个建议就是，当我们在祷告的时候，其实是要把我们心中的忧虑卸下，是因为我们里面有很多的担忧，我们的担忧就是其实是其他的声音。当你有这些声音的时候，其实你知道你可以祷告清单完之后还是有忧虑，因为你没有将忧虑卸下。所以其实我常常鼓励弟兄姐妹，当你来到神的面前的时候，其实我们安静，找一个合适的地方，我们分别时间出来，那我们就要来做一件事，就是当你把你的心思意念静下来之后，你一定要对焦，你要 focus，那透过什么？其实透过敬拜跟祷告，透过敬拜我们把我们的焦点专注在神的身上，透过祷告我们把我们的忧虑卸下，接下来就是要聆听神说话。其实刚才你给了非常好的一个原则哦，怎么样去辨别明辨到底是不是神的声音。其实这个的前提是什么？其实很像我们自己的想法跟意念。为什么？因为听起来就是我的声音，当它掉进来的时候，我就不知道说到底是我还是神。 OK， 那你慢慢发现其实这个明辨也是一个在一个过程当中慢慢你会越来越熟悉。其实有很多的时候我在生命培训学院教课的时候，我就发现一个现象，就是我讲的东西不在我笔记里面，然后我讲完之后我就想，哇塞怎么讲那么好，对，然后下次要想再讲，对，讲不出来。然后我就下课的时候我就跟同学说，哎，同学你可不可以借我看你的笔记。他说可是很奇怪很纳闷啊，我说老师这不是你讲的东西吗？我说哎，可是没有在我的笔记里面，所以我觉得讲得太好一定不是我自己讲得出来的东西。哎，就发现其实神常常在跟我们说话。那我甚至发现一件事，我回顾我的一生哦，当我还不觉得神会对我说话的时候，其实我已经在聆听神声音。因为我当以前觉得那是我自己的想法嘛，我觉得那是我自己的念头，我包括我自己所选择的人生的道路，选择的大学的科系，去读的研究所，后来去到美国，去到纽约，你看，就我突然有一天突然明白说，哇，那个声音是神，其实是神放在我里面的，甚至当时有的平安是也都是神在指引我们。为什么？因为神渴望这样的一个关系啊，不是我们在当中就觉得说啊怎么办怎么办怎么办，神都不跟我说话。其实神一直都在跟我们说话，是